It's the final countdown! OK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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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不容易断掉。那个上一段 ending 的时候，我觉得有点过分。What？ 因为上一段 ending 的时候，你本来说要唱歌。Yes。我怎么没有外国腔？唱歌。然后结果你最后一集都没有唱，你直接说了愚人节快乐，我觉得这样有点过分。没有办法，因为身为艺人，有的时候我们难免要需要讲一些小谎，这没有办法的事情，你知道吗？何况是在愚人节这一天。OK。这不像大雅的，没有关系。像黄国人和孔乃馨四月订婚，九月结婚，他们本来想只是瞒着大家，结果还是被大家发现了。有道理，有道理。歌声一人三出，他不只会模仿杨宗纬，还模仿阿杜跟黄大炜。你是什么？就 Q, 再讲一次，大声一点。就像一人三出，他不但会模仿阿杜，还有杨宗纬，还有黄大炜。你现在讲这个干什么？你自己还没等一下，而且最最重要的事情，你也是在撒谎。三出，他根本不是个艺人。我来讲一个八卦，像鸭子，他之前被爆跟张凤琪暧昧，他也没有要瞒着大家，他都讲出来了，而且没跟我说，没有瞒着大家，他没有瞒着大家，你说他很诚实，诚实，这 no， 我告诉你，他自己在骗自己，这才是一个最大的谎言 ，OK？ 对，而且我们今天在讲艺人说话说瞒那种说谎那种意思，对。你可以举，比如说阿傻跟郑中基，他们秘密结婚，然后秘密离婚呢、啊？你干嘛举一个鸭子这么小牌的嘞？ Yeah, 他是小牌。小牌。小牌。那我们讲一个大牌。大牌。大牌。比如说，我们之前有看到一个新闻，就是 Marquio 跟陈楚河，然后他说陈楚河只不过是接送他的司机而已。No， 他们两个其实真的在一起、啊。没有啦，怎么会？你们开玩笑的吧？对呀、啊，我们是好朋友啊。真的没有在一起、啊。真的没有。哦、没有，我都是请他来接我下班而已啦。哦，对啊。那你跟那个罗志祥呢？哦，罗志祥那个是真的，没有啦。哦，没有啦，不好意思。啊？没有啦。那你跟那个欧弟呢？哦，欧弟那个其实也是没有啦，都不是啦，都是大家在猜测的。那你跟那个谁，那个叫什么名字？郭士伦呢？郭士伦他才尴尬，大家都好朋友啊，就这样子突然要求婚。很快耶！哎呦，你看到没有？你看到，所以他自己麻烦也是真的。对，他讲实话也不是，讲谎话也不是，讲实话怕影响别人，讲谎话怕影响自己，结果都怕来怕去，艺人真太可怜了。好可怜。对，所以在愚人节这一天，我们应该唱一首歌，给我献给台湾的艺人，好不好？好。讲实话不对，讲真话不对，讲假话也不对，老师 music，come on。
合唱团的歌呢，跟台湾的文化是可以相连接的。